各位网友，大家好！今天我来给大家分享一下怎么申请GCP 以及怎么在 GCP 上搭建 ShareSox 这么一个代理软件。首先我们输入 cloud.google.com， 然后呢，我们点击免费试用。这里呢，我们需要同意它的一些服务条款，继续。我们看到，右手边呢有，它赠送300块钱免费使用的以及12个月的那个优惠活动。这里面我们需要填一下个人的信息，包括姓名、地址以及你的那个信用卡的那个付款的信息。但是我们看到右手边呢，它实际上说了，这次免费的试用活动呢，其实是它试用结束了也不会收你钱的。填完所有的信息之后，我们就点开始我的那个免费试用。这里我们去看一下我们的那个控制台是什么样子的。它这里会显示你的那个支付账号呢是现在是 pending 的状态。我们复制这个账号，然后把它填入到后面的那个确认的那个页面。然后这里呢需要你上传一些个人的那个资料的一些证据什么的，然后他们会有人工审查，然后审查通过了之后呢，就会给你发放这样300块钱的优惠。好，我们点击提交了之后呢，就耐心的等待一下，他说是在4个小时之内呢会给你回复，实际上是很快的，大概就是几十分钟，1个小时之内大概就有那个回信。我们现在登录进去看一下，去控制台，然后我们点击左边的那个 Billings， 这里呢我们就看到它有那个免费的$300的优惠是到账了，然后它可以使用365天。左边的菜单里面呢，有些东西是我们经常需要使用的，我们要把它拼在那个上面，比如说 Computer Engines， 以及 VSP 网络。我们首先呢来学着建立一下防火墙规则。点击创建防火墙规则，然后呢，我们需要建一个入站防火墙的规则，我们给它取个名字，这些呢都默认就行了。这里呢是选的入站，那这里目标这里呢，我们需要选所有的instances。这里原 IP 的那个范围呢，我们需要输入0.0.0.0杠0这样子。
我们这里要允许所有的端口和协议，然后点击创建，这样子入站防火墙呢就建好。然后我们要建一个出站防火墙的规则。所有的那个选项呢都是一样的，然后我们需要取个名字，然后这里呢要选那个 egress， 目标这里还是所有的 instances， 同样的填入IP 段，选所有的协议和所有的端口都不允许，点击创建。这样子防火墙规则就已经创建完了。这里呢，是我们今天要用到的一个脚本，用来搭建 Shadow Socks。然后我们这里点击创建一个 instance， 看到这里有 create， 然后点击它。我们需要给这个 instance 呢取个名字，比如说我们是 Shadow Socks， 我们取上 SS。然后这里呢选地区呢，我们选台湾、香港或者日本都可以。这里机器类型呢，我们选一个最小配置的就行了，是614兆内存。我们看到的是收费是每个月$5。如果我们选第二个呢，它就会是$15.73这样子。所以我们选最差的就行了，因为如果只是用来搭梯组的话，这个就够用了。这里系统这里呢，我们选择 Debian 10。Debian 10这个是新升级的一个系统。那这里我们要允许所有的 HTTP 和 HTTPS 流量，然后点击创建。耐心等待一下，等到创建好了之后呢，它会分给我们一个外部 IP， external IP。好了，我们看到那个 IP 地址了，它是，然后我们点击那个它的网页提供的那个 SSH 进去管理一下我们的机器。这里呢，我们首先要获得管理员权限，也就是 sudo-i。然后呢，apt install wget， 然后点 yes。按照完了之后呢，我们就可以用 wget 来下载东西了。我们输入 wget， 然后呢，把我们刚才填的那个脚本的地址贴进去。复制一下，把它粘贴进来，然后回车，这样子的就下载完了。我们这里呢需要给这个脚本呢可执行权限，就是 chmod-x， 然后这个脚本的名称。完了之后呢，我们来运行它，输入 bash。然后是 ss-go.sh， 这里呢，我们看到有各种选项，因为我们还没有安装，所以我们需要选一安装 Shadow Socks。这里要分配一个端口给它，这里我们可以随便取，然后我们输入8888这样一个数字。这里呢，给它配置一个密码，当然你也可以默认让它随机生成。这里我们输入810。完了之后呢，我们需要选一种加密协议，我们这里选5，当然你可以选其他的。然后这里详细信息呢，我们不需要。它的执行是很快的，这样子的那个配置信息就出来了。这是我们在客户端需要用到的一些信息。然后我们去网上找一下它的那个
客户端怎么下载。我们输入 Salesforce，然后 GitHub，然后搜索一下。那第一项就是它的那个发布的页。这里我们看到呢有安卓版，有 Windows 版，然后呢，因为我们是 Mac 系统，所以我们需要点击Mac 版的。这里呢，它的最新版是 1.9.4。我们看一下我这里已经装完了，所以我们看一下我的版本也是 1.9.4，所以它是最新版的。我们再回去看一下安卓版本的。安卓版本最新版本呢是 4.8.7。我们看一下我手机上安装的版本呢是 4.8.7， 也就是这个版本。当然，如果你是 Windows 系统的，你可以去 Windows 的那个下面下载那个，它是 4.1.9.2。好了，安装完了客户端呢，我们就把它配置一下，然后我们点击那个服务器设置，然后新建服务器，然后呢，我们把那个 IP 填进来，然后把我们的端口8588填进来，这加密协议呢选我们配置的那个，然后密码呢是880，点击确定，然后我们把服务器切换一下，第二个就是我们新建的服务器，然后我们看一下它是不是能够顺利的翻墙，然后我们看到是可以的。我们看 Safari 浏览器呢，它也一样的是可以翻墙的。这里面有好几个模式，有全局模式、手动模式以及 PAC 模式。PAC 模式也就是自动代理的模式，也就是说被防火墙阻断的网址呢，它会自动的走那个代理。然后能够正常访问的网址呢就不走代理，这样子能减轻我们那个服务器的负担。我们这里呢还需要了解一下怎么配置一个给它配置一个 IPv6 的那个服务地址。我们这里点击创建实例组 Instance Group， 这里我们选那个新的那个非托管的那个服务组实例组，然后给它取个名字。因为我们是亚洲区的东亚的1号的那个机房，所以我们把这个名字取上，然后选跟那个实例一样的地址，就是台湾，然后是1-B 这样子。然后我们把实例呢要加进来，就我们刚刚创建那个 SS， 然后点击创建。创建完了，我们的那个实例就被加入到这个 group 里面来了。然后呢，我们需要当然我们把刚才那个关掉，因为用不着它。我们点击它，然后编辑一下它。这里呢需要给它做一个端口映射。我们给这个端口取个名字，也就是我们的8888，然后我们取成 SI， 当然你可以取其他的名字，然后点击保存。好，这一步就完了。然后我们呢去到网络服务这样一项，然后去到那个 loading balance， 然后这里呢我们点击高级菜单。然后在这个上面的标签页里面呢，我们先点击 Backend Service， 也就是后端服务。然后呢，创建后端服务。给后端服务呢要取个名字。
协议这里呢，我们要修改一下，我们用的协议要是 TCP 协议，然后刚才命名的那个端口名呢，我们要填进来，也就是 SIE。这里都是默认，然后我们要选那个 instance group。在底下那个选项卡里面呢，我们把刚才的那个 instance group 呢的信息填进来，它的名字以及它的那个端口号8888，然后呢，这是平衡模式，也就是利用率，然后后端的最大利用率呢，我们选100%。这就当默认就好了，然后完成。完了之后呢，我们要建一个健康检查 health check。create a health check， 然后这样子就给它取个名字也得。因为我底下有，就直接选它了，你也可以取其他的名字。同样都是 TCP 协议，然后是8888端口。代理协议这里呢就是 none， 然后我们点击保存继续，然后点击 create， 这样子后端服务呢就创建完了。我们等待它创建完。好的，然后我们点击public proxies， 然后创建那个目标代理，然后也得给它取个名字，在这里默认取一个名字，我们就用它吧。协议的类型呢是 TCP 代理，然后后端服务呢，我们把刚才那个后端服务给填进来，这里呢点创建。然后是 forwarding rules， 然后点创建全局的那个前项规则，然后取个名字，前端规则，这个名字当然我们这里写 forward。然后 IP 这里类型这里我们选 IP video， 然后呢，创建一个 IP 地址，这样子的话，系统就会分配给我们一个，我们要取个名字，然后取完名字呢，系统就会分配给我们一个永久的 IP video 地址。好了，代理协议这里呢选 TCP， 然后呢，这个 IP video 呢，我们需要给它指定一个端口，我们这里选587。目标这里呢，就是刚才我们创建的那个代理目标代理。等它的创建完，这个过程就结束了。你看到这里有那个我们刚才创建的那个 IP 地址以及它对应的那个端口。我们把这个 IP 地址呢复制下来，我们现在看看手机上怎么绘制的。我们打开那个安卓上面的Share Source 端，然后呢，我们手动设置吧。这里给它取个名字，取成 V6吧，因为它是 IPv6 的。然后服务器地址呢，我们把刚才那个呢粘贴进来。
端口这里呢，我们要选刚才 IPv6 对应的端口，也就是587。密码这里呢，我们要输入之前我们设置的密码880。点击确定，然后加密方法呢，也就是我们用的加密方法。为了这里呢，我们选那个 GFW list。这样子的话，它就是只对那个 GFW 屏蔽的网站呢使用代理。然后我们选中它，然后点击运行。我们可以看到底下的那个速度呢，看起来不是特别快，但是打开网站是没问题。刚才我们看的一些 YouTube 是可以打开，这样子就证明它是确实是可行的。同样的，我们也在电脑上配置一下。刚才我们把它改一下，改成IPv6的，但是端口就变成那个 IPv6对应的端口，就是587。然后点击确定。我们呢把这个服务器切换一下。我们试一下能不能打开过，是可以的，非常快。接着呢，我们来试着对比一下刚才的那个 IPv4 的地址以及 IPv6的地址，它们有没有什么差别？我们这里把那个 IPv6的呢取成 V6这样的名字，然后把这个 IPv4 的地址呢也复制下来，我们试一下它的那个两个的对比。点击新建，然后把 IP 地址填进来，端口这里呢是8888，然后协议呢是我们设置的那个协议，服务器这个名字呢我们记成 V4，然后点击不行，忘了输密码了，我们应该输一下密码，就是880，再点击确定。这样子的话呢，我们就可以看到我们现在用的是 V6的那个地址，然后我们试着测一下我的速度，点击 Go， 可以看到这个地址呢就是我们那个 GCP 那个实地的地址，它给我连的是成都的那个联通。我们看到速度还是非常快的，达到200-300兆每秒的样子，这是下载速度。上传速度呢，也能达到300-400兆。可以看到这样的速度是非常好的，即使你在 YouTube 上看 4K 或者8K 的视频呢，都是没问题的。如果我们切换到IPv4 的那个地址会怎么样呢？当然是同一个服务器，但是它是使用的那个不同的那个IP 服务。当然，等我们刷新一下，然后再来测试一遍。可以看到它们两个的品质是差不多的，但是网速就差得很大了，就是10倍的差异了。我们看到 IPv4 的那个下载速度呢，也就是40多兆每秒。看一下上传速度，上传速度呢，也就是跟下载速度差不多，30-40这样子，所以它远远的不如刚才那个IPv6的那个服务。IPv4 的代理是过不了那个6月以及10月的，所以 IPv6 的代理呢，既是安全的又快速的。